亲爱的家人们平安，很高兴有这个时间来跟各位聊一下积木的玩具和教具的不同点，那也让各位认识一下积木的教具的特别的地方。那一般来讲，我们在市面上所看到发售的东西，大部分都属于玩具类的东西。玩具类的东西跟教具类的东西最大的不同点在于说，玩具都会附上完整的组装图，孩子们可以看到这个组装图自己去寻找零件，慢慢的一步骤的将所有的积木搭建完成。那教具的部分大概会比较有一些独特零件，像齿轮或是像滑轮，这些更多的富有教育意义的零件。那在教具的部分，它没有完整的组装图，它只能靠自己的发想，或是有老师的引导，慢慢的将这些分门别类的教具的零件组装成一个完整的物件。那如果要换句比较简单的话来说的话，玩具跟教具的不同点大概就是在于建筑工人跟建筑师之间的差异。那建筑工人可以按照这个图不断的施工把房子盖成。那建筑师需要运用他的专业知识运用这些特别的零件，将这个物件运用自己的创造力跟发想力，然后把这个物件完成。对于孩子来讲，我们当然希望孩子他是有更多动手做的能力，也有更多的发想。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说，玩具我们大部分都是在家里面独自一个人去完成这个物件，他也可以享受一些搭建的乐趣，那也可以认识一些建筑的美感，或是积木的所谓的城市系列啦，让他认识车子的构造这些东西。那积木的部分，积木教具的部分，会透过老师的引导，将比较复杂的物理原则，透过简单的积木的组装，来让孩子去动手做，然后让他亲身的去体验。所以，我们可能也可以将教具的积木，比如说我们可以用椅子来教唐诗，那我们也可以将积木的制作简单的陀螺玩具，来让他认识这些复杂的物理原则。那对于我们来讲，积木的教具，我们希望它赋予的是更多的教育意义，让他们在创作的过程中间，让他们在组装的过程中间，透过不同的案子的学习，这些物理原则，让孩子发挥他的创造力跟想象力。我们希望借由这个营队的创造，让这些积木的教具能发挥它最大的功能，达到我们STEAM教育的功能，让孩子更有竞争力。以上就是大概我简单的分享，谢谢各位。